这个厉害了，给大家瞧瞧，这是一个像个砧板，下面是什么呢？下面这是它4个角，这4个角很厉害哦，真的很厉害哦，全部都是罐子，罐子旋上去的，然后里面呢，这是用这什么钉子啊？头钉，还有头钉，还有钉铁钉，再钉铁钉，再钉头钉，再钉头钉。好，罐子哦，这罐子是什么？这么的耐用，叫做养肝丸呐。哦，老人家吃补品，吃完补品养完肝之后，精神百倍，你要把它变短变长都可以。消除疲劳，精神百倍，他就可以做木工。然后这个椅子呢，你把它变短的椅子，变木板短椅子，都可以把它变成稍微高一点的椅子。厉害吧？哦，养肝丸的罐子这个厉害吧？养肝丸很耐用哦，养肝丸的罐子可以变成一个砧板脚架，这厉害了吧？赞，很赞。